天会晴，人会变，三分真，七分骗，路还长，别张狂，明天不定谁辉煌。在你春风得意之时，所谓的朋友认识了你，而你偶然落寞之时，才认清了哥们儿和兄弟。如果你发现我对你越来越有礼貌了，其实啊，是你已经拿咱们的交情开玩笑了。只要你觉得我们还是老样子，抽一个牌子的烟，穿自己喜欢的衣服，说话口无遮拦，做事直来直去，不改的是彼此的脾气，而在心中珍藏的是一生的情谊。难不难自己过，伤不伤一颗心，永远记住，看你笑话的永远比在乎你的人多。